女人突然睁开眼，发现自己被扔在了荒郊野外，嘴上还被绑了链子。她惊慌失措地向树林深处逼近。原来除了她，还有众多人也都如此。他们来自不同的地方，不知为何会被抓来此地。在大草原的中间放着一个木箱，或许里面会有他们想要的答案。帽子哥想要打开木箱查看情况，可大胡子立刻阻止他，认为里面很可能是陷阱。但帽子哥继续一番操作，众人害怕的四处散开。只听咔嚓一声，木箱被打开，所有人都屏住呼吸。只见一只小猪佩奇晃晃悠悠走了出来，众人一脸迷惑。帽子哥感觉里面应该还有其他东西，然后用力一拉，出现在众人面前的是一排排各种各样的装备。小金在地面的木板上发现了一把钥匙，急忙打开了众人嘴上的枷锁。帽子哥递给小金一把装备，旁边的帅哥正准备教给他使用方法。话音刚落，突然一声枪响，吓得众人赶紧躲避。下一秒，